劳翁站在警局外，讲话还有点结巴。警察上前询问，才发现劳翁已经迷路六天。门外还有一名热心民众，原来是他上山时发现劳翁独自一人，赶紧将他带往警局。劳翁进到派出所里，看起来有点虚弱，讲起话来有些吃力。远警泡上一碗泡面给劳翁食用，因为他已经六天没有正常进食。经询问，劳翁得知当时不知何原因，机车故障，故徒步欲返家，在山中迷路。上个月31号，劳翁骑车外出后失踪，远警8月1号接获报案，调阅附近监视器，网罗劳翁可能出现的地点。3号协同吉安分局前往山区搜索，但只找到劳翁机车不见人影。事隔6天，劳翁平安出现，家人亲眼见到本人，才终于松一口气。幸好遇上热心民众帮忙，让劳翁可以平安回家。